那接下来有什么打算呢？接下来我还是想把我抖音给做起来，也是趁这个平台想跟你聊一聊。其实我特别想把我这么多年从第一天带孩子，孩子还提着尿不湿进到泰国，然后过到今天这6、7年，我想把我的这个生活其实拍个那种小电影，一集一集的。但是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工作量，而且是要很专业的。对，不是说咱们拿个手机嘎嘎一照吃喝，什么清迈哪好吃哪好玩，做个旅游博主攻略，我不喜欢这方面。我有很多人都在做，也比我做得好，好很多。我特别想把我的这种经历拍成这种电影题材的，比如说有导演，然后有这个打光的，有剪辑的什么的。虽然很难吧，那这个投入不小，投入，对，投投入入太会很大了，大，但是如果谁感兴趣，可以大家一块玩嘛。玩是可以，但我对，觉得这个投入特别大。就我随缘从吧。自媒体的角度做了那么多年啊，就咱们随便聊聊啊，就啊啊啊！我倒始终是觉得，一步如果把它跨得太大了，容易失败，就失败的概率会很大。因为你说一集、两集、三集、五集，比如我每一集打个比方，我花2000块钱吧，我2000块钱我拍一集吧，那你说能拍几集？就是自己的我的这是个的。投入能拍几集？我拍下去以后，如果没有达到我的预期，可能就坚持不下去，对对对，对吗？是你的。说如果说我在资金成本很省的情况下，比如说今天我喝咖啡，我就对着我自己，我来分享一下我的人生，这个是没有成本，对，是的，对吗？你自己拿对，个相机你就拍了，拍了以后没人看无所谓，有人对看，对对哎，对，那我说慢慢做起来了以后，对，你是给我的，带点货啊什是么的，的，可以你说的对，理智的分析是这样的。对，那就如果不说能盲大目成家，本。如果说有，比如说你的特长，你是给人拍摄，然后怎么剪辑，你那块特长，我这特长就是我不用，基本上我不用说是学表演专业的，我把我这么多年经历，这个镜头一出来，我提着行李箱，孩子骑个尿不湿，小孩，我这眼泪瞬间就得下来，我都不用说去酝酿，因为那是我自己的亲身经历，所以我想把我的这种正能量去传递给每个人。比如说现在离婚的女性，一个人带着孩子，对吧？她会看到这个，一定会特别有感触的。比如说一个妈妈在国外带着孩子，我的经历肯定大家一看就，哎，跟我好像，还是比较会感触到每一个人。我觉得虽然对，但是很难运营这件事情，就随缘吧。好多人劝我让我的抖音好好做一做。对的，我插播广告哟，我的抖音叫泰国清迈大平。上谁次都知道你叫金麦不，大平。我跟你说，通过你的这平台，大家找到我的，直接加我以后说：“大平是你吗？你是肖恩里的那个大平吗？”我说：“是我，是我。”他说：“真的是你吗？”我说：“真的是我。”他说：“啊，长得不一样啊。”我说：“我讨厌肖恩，他不把我那个给我美颜一下。”我说：“他不给我 P 图，不给我修图。”他们说：“哎，是差得太远了。”我说：“好吧，也就我心大。”我基本上，其实说实话，我也没什么特别的特长啊，或者说什么有内涵的东西，我就是拍一拍我的健身，要有的时候心情一好，化个妆，拍个美颜一开，然后配段音乐，也就随便拍一拍，玩玩就行。对，就是玩玩。我没有什么特别多，就是有内涵的东西，比如说介绍清迈的吃喝呀，什么民宿啊，或者说孩子的国际学校都没有，我还是比较随性的一个。随心情。对，我也没有规划什么的。其实我特别希望我自己变成一个特别有规划，然后特别动脑子，做事情有脑子。比较理智的去分析一件事情，但是我尝试过很多次，我还是没做到。因为那个不是自己，对，很难。我也想希望你一样，一步一个脚印儿规划什么事情，一点点的来去做。比如有风险东西，我不去触碰它，我压根儿就不会去踩那雷。我就是那种，捅咕捅咕，哎呀，炸了啊！弄我一身洗衣液再出来。他天生是这样的性格，对，特别的但是这样的性格，我觉得一个是父母的这种基因的遗传，一个是这个后天的自己，这种就是随性惯了。因为我从小就一个人，就是什么都是自己想怎么样就怎么样。我觉得有利有弊嘛，也不要去尝试着改变自己，就是做好自己本身吧。反正比较善良、诚恳、大大咧咧、坦坦荡荡，我觉得就这样吧。反正自己目前也够吃够喝的，顺其自然吧。当然，如果有人想大家一起合作，也可以联系。还有一个我特别想跟你分享，就是真的，你的这个视频其实给很多人，很多的这个启发，包括很多人看到你的视频来到清迈，我觉得你应该颁一个清迈的这种形象大使奖，真的真的，你真的代表，你给很多人传递的正能量。前段时间我跟你说，人与人之间认识啊，包括我们在这做采访聊天，一定是缘分，或者说迷信一点就是注定好来的。前段时间就是我突然间就是腰疼，我说去拔个罐儿，我从来没在清迈说找拔罐儿的地方，就随便抖音就是那个 Google 上一搜。
然后就有一个黄大夫，是黄医生，那边有一个诊所，然后我就去了。去了以后呢，也有一帮中国人在那儿。后来呢，在那以后呢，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突然间就站起来，我说：“哎，我说您也是来这按摩的？其实我是想跟他咨询一下，就是这边按的怎么样。”然后他说：“你是大平？”我说：“你怎么认识我的？”我们真想认识你。他说：“我们在肖恩的视频里见过你。”说：“怎么这么巧？”他说：“我们也是第一天找到这儿的。”我说：“您在这边生活还是来这旅游的？”他说：“没有。”他说：“我们是中国人，在德国生活23年了。德国的天气太冷了，导致我和因为他和他先生差不多都是55岁左右的年纪。他说我孩子已经大学毕业了，然后现在想找一个国家，然后来养老。然后他说，真巧今天在这碰见你了。他说本来我们来这以后就是攻略，看各种抖音，看各种介绍。他说其实心里还是挺没底的，包括怎么租房啊，怎么生活。他说今天见到你以后，我们心里踏实多了。他就问你个，对，特别踏实。说那个，哎呦，太好了。然后那个匆匆大家见面说了几句，因为他们走了，我也走了。后来又留了微信，就跟我联系。然后在曼谷机场说：“大平你好，说这次我们最大的收获就是认识了你，在肖恩视频里见过你的，没想到就是通过这个我们出去按摩认识你，又见到你本人了。”他说：“我们现在已经回到这个德国汉堡了，我们已经把房子全部都退了。”然后计划8月底9月初两个家庭。他说我们已经开始这个计划去移民到，就是移居到清迈生活了。也是到清迈。对，然后呢，大家就聊，后来就说你在北京是做什么工作的？我说啊，以前我是在一个汽车公司，因为我在宝马工作嘛。后来又去了一家汽车集团。那我们那家汽车集团呢是在国外有分公司，但是那不是我们的业务，我们并不知道。后来我就说我在那个集团。他说，天哪，我是那个集团国外分部的办公室主任啊，我们俩是一公司的。哦，德国车。他是我们是一个物流公司，在北京总部，然后他的分公司在德国，专门负责运输的。哦，然后这个人呢就是我们公司的老板请的中国代表的一个负责人，因为他在德国生活嘛，生活了20多年了，所以那个德国分部的负责人就是这个大姐。天哪，我说天哪，我说我在那公司工作5年。他说我在这公司也工作5年，他说后来因为我身体有可能不舒服，慢慢我就不负责这块业务了。但是5年的业务，这个公司，这个德国的分公司就是我一个人在负责的。我说我们俩人是同事啊。他说你的老板叫什么什么？我说对呀。我说他的夫人叫什么？对呀。他说来这边去德国见那些总理都是我全程陪同的。我说天哪，世界太小了。当时我们俩人就觉得相见恨晚。所以我认为两个人认识啊，包括都是安排好来了，大家的缘分。他说大平，你这一下我们越聊越近。他说我们你看都已经50多岁了，到清迈真的又重新建立一个家，重新要租房啊什么的，其实心里边还是有点没底的，觉得很孤独，因为你换了一个新的环境嘛。他说这一下有了你以后，我心里太踏实了。然后这不是邀请我带跟孩子去德国，他说你就买张机票过来，所有的吃住我全负责，我带你把周边的一些丹麦一些城市什么咱们都走一遍，开车带着你。他说我在这边都23年了啊，他说我可以带着你走一圈。我说看一下吧，看一下9月份孩子放假，如果可以啊什么的各方面都合适，我说我们就飞过去。你说大家认识是不是真的是缘分？对，现在没事，比如说10天8天就会给我打一电话，大平你干嘛呢？啊，你那边怎么样？我们这边房子已经退了，然后已经开始打包行李了，我们要飞过去了。哎呀，就真的，他包括他焦虑，他说来了以后我做什么呀？我说您千万不要焦虑，来了以后，因为他是给孩子就是专门教一些什么易经啊，可不什么什么一些国学的。我说您来了以后，我身边那几个朋友的孩子您就可以带。他说我不希望我挣多少钱，我就希望有个事情，哪怕做义工，说我想为大家服务，每天开开心心就好。哎呀，我说太好了，您放心，您不用着急，来了以后我帮您去安排。因为大家就觉得相见恨晚，我就觉得我的这种正能量和我这种不着调大大咧咧的性格能带给每个人帮助和快乐，我真的挺开心的。我为什么说今天遇到你大家聊一聊，因为肯定很多人也关心来这边生活呀什么什么的，不用焦虑，不用难受。真的，我也觉得是。其实很多人他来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
失去原来的朋友圈、生活圈了。对对对对，是这样的。所以就会有焦虑的。焦虑，人都一样，跟你出来你也会焦虑的。一样。对，还好你们，比如你老婆跟你一块儿，全家会稍微好一些。对。如果一个人说带着孩子，一个单身的妈妈带孩子出来，我能理解他那种焦虑，他那种无依无靠、没有亲人的那种感觉，他会很难受。所以从大平的这一些经历来看，就不用担心，你出来自然能找到朋友，能交到朋友。对，我认为有可能我的这种传播也不太好，我其实还是比较倾向于就是一步一个脚印去安排，然后一步一步的去规划好生活，这样的话你就省得踩很多坑。但是每个人的性格不一样，生活的环境包括经历不一样，所以每个人做选择的时候肯定也是不一样的。反正我的这种品种就是无所谓，比如说今天孩子放假了，没有安排，走吧，明天儿子咱开车去爬窑，走吧，酒店排攻什么略，到那随便找一个得了，就会这种感觉。你要说我安排好了，心里边还特有底了，咱们哪天去哪儿，我觉得特没劲，特没意思。所以说每个人性格不一样，也不要说去问哎在那边生活什么样啊，啊怎么生存呢、啊、因为你站在二楼、八楼、十楼、三十楼看到的风景不一样，对不对？公说公理，婆说婆理，你没有一个对错。所以我觉得所有的事情都要自己去亲身的去感受，只是大体有一个状态。比如他们去查肖恩他生活状态，来了以后他想模仿你，不可能的，每个人不一样的。所以不要太焦虑，就是顺其自然，根据自己的实际的情况，比如说你的经济的财务的这个安排，看看你的自己什么是自身的条件就可以了，不用过于焦虑。虽然我也挺焦虑的吧，现在，对，是这样的。好嘞，那谢谢大平，谢谢。Hello，Hello， 拜拜。